玄玉最后一次与组织接头，便是在此地。此地乃是落叶集之外围，弥漫着一股不寻常的气氛。原计划在此地与佐伤接头后再行动，他怎么还没到？前方有杀气，看来我要先行一步。这座桥好像之前有人将它降了下来。杀！嘿嘿，又是一个送死来的，杀！勿杀勿论。弱不禁风的小子，瞄准，瞄准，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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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哼，杀鸡居然还要用油刀。杀！杀！杀！